嘿，朋友们好，欢迎回到老毛的频道。现在是东八区时间2026年1月30日的上午，今天是周五。我们来简单的更新一下比特币的行情。大家看，比特币日线级别昨天是一个大跌，阴 K 实体部分是一个5.22的跌幅，加上影线估计要超过7%。那今天早晨到现在为止才2个小时30分钟，现在已经跌幅了3.58%，整个的幅度大概得有4%这个样子。所以这个跌幅还是非常的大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。那首先我们说之前给大家讲过，用最快的速度提示大家，这是一波一浪的上涨，二浪的回调，三浪的上涨，四浪的回调，五浪的上涨。这五浪结束之后会开启一个三浪的回调，三浪的回调我们也可以看到就在这个地方，这个126000到80600这个位置，我们认为它是一个 A 浪的下跌， B 浪的反弹，现在是处于一个 B 浪的反弹阶段，好吧？那它最高点是低点来到了80600，高点是来到了98000这样一个位置，这样一个高度，整个涨幅是20%左右，21%。那现在它又对上升的或者是这个 B 浪反弹是一个通道的形式来呈现的，现在它对这个通道也做了一个下破。昨天我们在这个地方也给大家讲过，在这里非常的明确，它是一个 B 浪的反弹，但是呢，这个反弹目前看起来是一个非常清晰的跌破，现在呢正在对这个下方的低点进行测试，非常近了，好吧？那这样我们就说这个浪这一上涨的这个阶段就告一段落了。那现在它如果因为前期的这些实体，大家看这些位置都非常的重要，这些地方都已经跌破，所以这个通道呢我们就不再考虑它了，好吗？那就把它关注。那现在它就来到了，大家看这个大的级别看就比较清楚。我们看一下周线，在这个地方，你看是不是来到阶段性的底部？所以这个地方我一直认为这个地方的支撑力并不是很强，好吗？但是它上次确实是来到了前期的低点，大家画一下。比如说，你看像这种地方，支撑力很强吗？不一定，是吧？包括这里，那我们就关注就好了。它目前下跌的速度那么强势，那我们就看在这个地方能不能撑住，可能会测试一下。我依然认为这个地方并不是很强势，好吗？但是上次就不同了，上一次收线的时候，大家看下影线跟实体接近，相当于实体的4/5，跟实体差不多长，这就证明下方的这种买盘支撑力还是比较强的。但是你看后来这一根 K 线，它下影线非常的短，今天早晨收线。不是今天早晨，对日线上这根收线，其实下影线并不是很长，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强势的空头趋势 K 线，而且也对前方所有的 K 线做了一个推没和下破，它又是急速，又是高潮，又是会形成缺口，还是一个卖盘的高潮，所以对前方的这些实体全部做了一个下破，这是非常难看的，也是非常推示的，好吗？从日线级别上，它也是一个3推向下，大家看，总体上这是一推反抽，二推反抽，再向下，同时这个地方也形成了这个双顶。对这地方做了一个下破，没什么可说的，非常的空头动能还很强，而且我们看成交量也非常的大 ，MACD 也在来到了零下，柱状线也在扩大，现在仅仅是过去了2个半小时，现在成交量呢赶到了昨天的1/3、1/4要多，不到1/3，非常接近，所以这种势头是证明恐慌盘还是在不断的涌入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大型的级别的一些分析。所以说现在就看下方的这2个点，这是大方向。如果前方的这个低点撑不住，那就不用讲了，就在这里边，它不会快速的收回的。空头行情趋势就在这放着，市场的情绪在这里，大家普遍是看空的，没有人敢在这地方去反手做多或接这个短多单。那除非一些高手在日内里边去寻找一些机会，好吧？好的，各位，这是我们对大结构的。另外，我们看一下周围的市场环境。首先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黄金。避险资产黄金今天日线级别到此时此刻跌幅是3%，这个跌幅非常的恐怖。我们看整个的震动幅度是来到了6.14%、6.21%这样一个波动的幅度，还是非常大的。这就证明金融市场目前非常的不稳定，你要对这个要有清醒的认识。另外，我们看到白银昨天一天也创造了历史的新高，来到了121.7美元每盎司。那昨天的整个的震动幅度是来到了12%，后来它是收了一个小阴 K 的实体，只有0.68%，波动幅度达到了12%。这个地方是一个风高浪大线，多空分歧很严重，也是一个上涨的停止，包括这个 K 线也能看出来，是吧？现在它今天日内
这个跌幅我并不感到意外，已经来到了 3.86， 上下加起来整个的是超过 6%， 我看一下 8.3%、8.83%， 还是非常大的，所以波动很大。你不是老手现在介入，不管是加密货币还是其他的，都是风险很高的，好吗？它本来是个避险资产，现在也到了高位，正是我应该是有很多的获利盘在出逃，甚至在割韭菜。原来一直很多人在追往上追，现在追到这里了，开始有部分的这种收割的这种迹象，特别是这2根 K 线差针这么大上下，大家还是要小心为妙，好吧？另外，我们来看一下美股标普期货，现在日内在7点钟开盘到现在2-3个小时的时间，跌幅达到了 0.68%， 纳指期货跌幅接近 1%， 这种跌幅还是非常的大的。包括昨天也是一个大跌，好吗，各位？所以看到这种情况，我们就可以确信市场情绪是非常的不妙，金融市场震动很剧烈，现在而且还有很多不好的消息，包括美联储的主席的选择很多，所以在这种不确定的情况下，大家要小心谨慎。在比特币这一边也是一样，你小心去做反弹单。昨天我在结尾的时候，视频结尾提示大家怎么办，不要轻易去做多单。如果你不会做，好吗？那事实上它确实是个大跌，否则会套住很多人，好吧？希望我的分析能对大家的交易有所帮助。那今天日内我看还是依然是看空的，没什么可讲的。另外从日线上来讲，它是连续跌了2天，从理论上讲，它可能还会有一个，要么是底部企稳，要么还会有一个弱势的下跌，大概是这样。如果出现这种强势的反弹或者反转，这个概率不是很大，除非消息面来刺激，好吗？大家要清醒。那我们再简单的看一下4小时级别，也是一个大跌，这个地方形成了一个3段式的大跌，非常明显，而且连续的高潮，大跌回抽，再大跌，再回抽，再下跌，这是一个3推1推2推3推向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4小时级别，也是一个3推，因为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理解成是一个交易的区间，一直到这里。那这样子就是第一个向下的推动高潮，第二个向下的推动弱势的反抽，也是回调之后又是一个大幅的下跌，这就形成了一个1推2推3推，这是一个嵌套式的3推向下，好吧？好，这是我们对它的小时级别的一些分析。那现在在这个地方，因为它是一个下跌的高潮，因为3推1推2推3推以后，这个也差不多了，这种连续的这种高潮其实挺罕见的，证明市场很推势。在这个3推之后，在这个位置，我个人认为可能就在底部区间会有一个弱势的调整，比如说10根 K 线或者2段式的弱势的向上反弹调整之后，再延续测试底部，或者就在这个区间里边，好吧？概率是比较大一些的。好的，各位，这是我们对今天比特币的一些分析。我们也看一下以太坊跌幅也很大，我们看日线级别，大家看，昨天跌幅达到了 6.25%， 今天早晨2个半小时达到了 3%， 加上引线接近超过 5% 的一个震动幅度。现在跟比特币差不多，也是一个下跌的高潮，也是对向下的突破，也是会形成这种下跌真空地带的这种缺口，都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也是来到了前期低点附近，非常接近。虽然形态不像，但是这个关键位方向上跟比特币是一样的，好吧？大家4小时级别也是一样的，连续的下跌，而且是下跌的高潮，而且形成了这种真空 FVG 的这种缺口，看见没有 ？FVG 的缺口，这证明是下跌是一种恐慌性的。现在目前有反弹，看见没有？这是一个高潮，这也是一个高潮，好吧？有反弹很正常，成交量也是超级的大，是吧？非常大，形成了死叉，没有问题。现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反转 K 线即将形成，也就是说它在这个地方可能会形成一波连续的下跌，1、2反抽之后继续下跌，1、2、3段下跌之后有一个对起点的测试的过程，看能不能测到，大概就在2825，记得我给你标出来，就在2800附近，2830这附近看看，上方下方还有一个低点，这个地方看能不能先站上去，2760以上。甚至中轴的这个位置，看能不能站上去，好吧？具体的我就不再给大家讲了，它仅仅是个反弹。你技术手段不高明，你不要去尝试，接飞刀很危险，好吧？老手都无所谓了，你任意，你想怎么做都行，没关系的。我给大家一个思路，每个人的交易方法和手段不一样。另外提示大家，有时候我可能因为我自己要做交易，有时候开的单子多了，忙的时候我就容易忘记在这个群里面给大家发。也有小伙伴会提示，不止一个人，也有好几个会经常给我提示。
我建议大家，一方面是订阅我的频道，点开小铃铛订阅一下，全部都打开，这样一旦我有更新上传，你就第一时间可以看到，好吧？另外还提示大家，如果对我的视频觉得时间长或者不认可，你就可以取关，没关系的。我们相见就是一种缘分，我不在乎这些东西，都无所谓，好不好？希望你能够交易愉快。今天我就给大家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我们明天再见。